今天搭捷运，中小新生要去国父纪念馆，满满人潮，莫非大家都要去？来到国父纪念馆的台北大巨蛋，我们现在要去5号，看他在干嘛啦？看到吃的就停在这里，走了啦！要先吃饱啊！哦天哪，这太阳有够大啦，吓死人哦！大快乐！对，我是不是还没讲我要去哪里？没错，我就是要去那国父纪念馆站出来啊，步行看到远东啊就到了，啊就在那里，前面就会看到松山文创园区，有没有？字超级大，你看这么大。我们现在就在这个位置，那展览的场地呢就会在这个仓库这个位置，烟厂路，然后有1仓、2仓、3仓、4仓，有没有5仓啊？有啊，那边有写。那我们就去武昌起义吧。松烟这个地方是一个非常漂亮的地方，它展览也非常多。像这边啊，在办那个失智症展，很特别的展览。记得此时此刻，记得哦，这里的全家也是长得非常的漂亮。全家的那个筷子啊是要1块钱买的哦，大家要自备零钱。我身上没有零钱，现在那边他们很忙，我不好意思去买，我们用那个布丁汤匙吃好了。哇，你这样好像米其林的精致美食哦。这样刚好小小口，这样看起来好精致哦。你要吃到10道。其实不用花1块钱买筷子，布丁汤匙可以完成。一走过来就看到装甲运兵车啦，真不错，好想跳上去哦。我的可爱的咖啡车啦，我奶茶色的呢。哇，人鱼王子呢？你看6块几？无，这个无6块几，这个才有啦。看6块几。哦，你看啦，哇，你看那美丽的胸肌。哦，怎么那么可爱？不要乱跑！阿仔这边，阿仔。这边厕所水压非常强，还有这个3温系统饮水机，真的假的啦？排那么长哦，人很多呢。不过这装扮好像很不凹斗，我是不是走错了？哦，有啦，这有戴那个遮阳帽，提这个箱子，这个比较像。我们排这里，哦，人也是很多呢。彩彩也在排队，现在要扫票进场了。哇！盖到这个手章就可以进来。一进来就手撕鱿鱼啦。奇怪，3间所怎么店长换人了？刚刚啊，大概顺走了一下，从1号走到5号，然后1号那边会比较多元化的一些东西，像有在卖吃的什么的。那4号到5号这边呢，会比较是户外相关的。那我决定呢，我们从5号这边过去，来带大家一起参观好了。好，现在利用我的神之手进场。只要你们有神之手呢，就可以任意的进出这个展场。5号一进来啊，我就看到这个婚纱店。这是婚纱吗？它是一个，就是人家好像捐的旧东西啊，然后你水洗多少钱把它带走这样子。水洗有没有？有没有？这其实也蛮像 cosplay 的。这边的 T 啊，这个我以为是在卖的，其实它这个好像是素材，选了之后它的磅数非常的厚，真的是非常厚。我手摸最近真的很久没有摸到这么厚的 T 恤了。然后啊，选好这些素 T 之后，应该就是拿到柜台那边去，然后再手刷图案上去。这边就是他们的工作台，然后来这边的话可以选颜色，然后客制化刷你要的图案。那这个呢，也是这个老板他自己生刷的 T 恤。把它盖上去。一个图案我们会印3遍，3次等于3次工的，对，所以多少万？这有点质地。那洗的话不会掉吗？不会掉，它是洗好几次的。我是至少洗了快20遍，10几20遍，穿了好几个月，不会掉。它就跟着衣服 T 恤的棉一起旧化这样。这第一遍印制出来的感觉，
现在把它吹干。它这边其实它的 T 恤不会很贵，它大概1300到1600，而且它是定制的嘛。可是我摸过，它的布料真的非常好，那个磅数真的非常厚。现在市面上啊，好像你要买那么厚磅数的 T 恤是不好买。这是一些啊，他们刷出来的这个成品的效果。这边的图案呢，你也可以选择，然后把它深刷在你要的那个 T 恤上面。那我觉得他们的贴纸，它这200块一张，我觉得是蛮便宜的。因为现在随便去露营店买一个防水贴纸，其实都是200-300以上，有牌子的啦。那它这个呢，其实还是做镂空的，我觉得真的，它是这样摸起来有那个颗粒感。这边的话，这个摊位它是11院，然后他们做深刷的推广。那你有钱付吗？我有啊，我有钱付啊，我这边都是钱呢。那这一摊呢，隔壁呢就是那个浪哥，浪哥可以去跟他要那个浪哥部长，我们去试试看。你好，可以，谢谢，这我拿到的第1枚，真的吗？太荣耀了。谢谢浪哥，拍张照，拍张照，好。非常开心，我终于拿到浪哥贴章了。哇，各位，这个就是新品啊，这个我非常熟悉。这是什么？这是眼桌，它钢的版本，它出钢的，感觉不一样哎。因为最近很流行玩那个银色，大家都要银色化。那这个呢，真的是就非常棒，整个就银色，而且它就不会生锈的问题。像我之前用它黑色的眼桌，可能就要注意一下，有这些地方稍微有水，它有些漆被挑掉了，那里面可能有碰到水的话，就可能要上更油。这个呢，完全呢就不会有生锈的问题。那这边呢也有出这种跨接的套件啊，就可以把眼桌直接的跨在箱子与箱子之间，或者你也可以买角，然后呢就可以形成这样子一个桌子。我之前买的就是这个黑色的版本啊，那这就是那个铁跟铜，它这个螺丝的地方是铜。后来我就没有买那种跨接套件做跨接，我直接呢就再买了一副角这样子，然后就让它独立成为一个桌子使用。啊，那这边呢就是非常的重机风格。哇，你看这个杖啊，酷呢，哇，这很硬派呢。刚刚啊，这个帐篷它的理念啊，我听刚刚先生介绍，他是说他是希望我们可以骑着摩托车，然后就可以载着这个帐篷，它是充气的，然后打开之后你在户外呢就有一个这么酷的空间，这太梦幻了，然后我有点难想象。这一家东西很酷，衣服也是啊，衣服也是蛮漂亮哇！你们看，这图都不错呢。这边呢，它有的字体跟图案线条，这些做发泡，然后有的地方还有这个刺绣，对，刺绣的小设计，还有这些小重点哦。这个都是小细节，这个以前Levi's最爱搞啊。这边还有帽子，你看它连里面都是。对，里面也是这样，就是这个，然后 searching for it 是蛮可以的，我没有办法找到你想要的，那我们来创造。他们还有小朋友的款式啊。对，来，这个小朋友让我们展示一下，哇，不错呢。我们来欣赏一下这个纪念版的限量画作。为大家介绍，这个叫做 Darby。这个叫做 Chubby， 主理人呢说穿衣服呢一定要帅，虽然身材比较壮硕，我还是希望你帅啊，有更多选择，对，料又好，细节又多，对。所以这一次刚好有机会，就是在玩也是用实体的方式跟大家见面。一走过来就看到这熟悉的，哇，这不是我的桌子的尽头。虽然啊这边人很多，但是啊我还是要是桌子的尽头。是桌子的尽头，桌子的尽头，桌子的尽头。太多人在看了，我要赶快先走。哇，这也是我非常喜欢的雷神啊！我也有拥有它一样产品，就是这个啊，它的原型是长这样。然后我之前呢，本来要想买这个限定版哦，结果没了啦，因为这限定的我没有买到。那这个灯啊，它的一个优点就是它是可以换电池的，然后也可以用我们的3号电池就可以驱动。那我觉得这个比较麻烦，就是它的充电啊，它要用磁吸去充，它就不能像正常的露营灯用插线的。它上面有附挂钩，
然后很多配件可以去。哇，现在还有这个灯笼，真可爱啊！没有得到这个月亮，这好像是去年中秋节啦出的一个限定，然后我没有买到。现在我们进到3000所，奇怪，店长怎么换人了？你是新任的店长吗？那刚刚啊，小姐跟我解释，其实店长没有换人，一样是那个可爱的小博美。那她呢，是那只店长请来的，来展示狗狗行军床的一个展示 model。哦，你好，你好，它叫豆腐。可是你怎么长得比较像棉花糖啊？现在呢，我们在3000所里面。哦，我现在就唯一啊，这个没有买。哦，38灯，哎，真的很漂亮哎。你看，还可以装这样子，全部都铜的，怎么办啊？好想买哦。导演你不会让我买，可恶。那连38灯，你真的看这个干嘛？你答应我买就有了啊！哎，各位朋友，各位朋友，你们看哦，这个形态啊，你必须要买一个38灯，再买一个灯罩，再买一个下面这个啊，才能组成这个形态啊。如果我们没有灯，都没有这些烦恼。不简单啊，各位不容易啊！哇，这边是那个 T10， 哇，这个 Space 出这个充气帐，看起来更大呢。哦，超酷的，我们进去看看。哇哦，里面的空间，哦，哇，他丢了一个这个小帐篷在里面，小睡帐。哇，那其实这个如果用行军床的话，它的空间是非常非常大。哇，这一颗真的很高哎，然后看起来很像一个庞然大物，蛮壮观的。哦，要有够粗的啦！哇哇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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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这个的话就不是我们的领域了，我们是属山，这边是属海，这边就是一些潜水装备。不过我们也是可以带大家过去看一下。我每个都没看过，我们现在就像露营新手一样，看到什么都充满新奇。没有一样看得懂。这不会是化油器吧？应该不是，这可能啊是在控制涡轮的东西。啊，这个我就知道了，这个就氮气加速嘛，装在那个车子的后面行李箱，然后0到100啊，只需要1秒。那玩野季啊，就不只是露营啊，像这些潜水的东西、潜水的装备、潜水的用品、潜水的衣服，啊，在这个展场呢，它也是有展示的。哦，这潜水装备跟大炮一样啦，然后有够帅的。哦，这冲浪板也有哎，虽然没在冲浪，可是这个东西看起来很艺术哎，这种冲浪板。结果这叫长蛙板，这撞在脚上的啦，不是冲浪板啊。我地形。这一家的潜水装备好像看起来比较缤纷一点。我们现在走出5号舱，现在要往4号舱前进。一进来就看到海怪野行，一定行啊！哦，海怪野行也这样子啦，一直把38灯摆在那边叫我买，而且它这个是铜的哎，哦，铜的好漂亮哦。哦，万圣节要到了，这个可爱哦。我来问问看，铜的38灯要多少钱？哇，这个铜的38灯啊，本来是3180，然后现在啊，在这个展里面也有打折，2862，要赶快，要赶快！我记得这都要3000多块，要赶快，要赶快！现在打9折，2多少？2860呐！我在讲给我听。对，就是在讲给你听啊。哇，这也是算那个露营灯系列，它是放在桌上算气氛灯，然后他要买这个芯，那个芯就是里面就是长这样子，打开，然后它是磁吸的，把它吸在里面。然后再把这灯罩上去，吼吼，非常可爱吧？就是露营的玩具啦，应该是类似我这个概念吧。露营真的很多可以玩啊，这个也可以玩啊，线香点点啊，让帐篷里面啊发出这种香味。玩野季真的有够好玩呐、啊！你看，玩遥控车啦，真的不错呢。我来哦，加速马力，下，哎，不错。太棒了！现在选手要经过这个非常可怕、人称死亡坡度的啊，真的死了！来，上来，加油！哇，看到你的头了！哇，真的太棒了！啊！好，我们祝这2位选手能够安全的过关，加油！好，我们的行程还是要继续，我们继续啦，再接着往前。
现在来到 Kmart Store， 这是一间台湾和日本的户外及生活选品店，里面有我们现在想要买的内陆 Design Works。我最近也入手他们的一样东西哦，下次再开箱给大家看。这个柜啊，它是在结账啊，你看它结账就这样啦。吼，哇，各位这边东西不得了啊！吼，我也想进去啦。吼，我要进去了啦。哇，这边真的现在目前呐，就所有摊位啊，人潮最多。哇，满满的精品啊！哦，那这个很好哎，哇，这好漂亮哦！导演，我想买这个碗呐，哦，我也想买。哦，这个碗，好可爱哦！真的哎，真的好可爱哦。你开太亮了啦，猫不见了啦，按不掉了。有没有？哇，真的很可爱呢。刚刚去问这边的店员价钱，然后店员马上就送我一张这个。然后我问说，请问今天有折扣吗？今天我们没有折扣，今天都照台湾卖的价钱在卖。哦，导演又绕回去看灯罩了啦。哦，真的这个挖工真的很漂亮哎。哦，2980呢。哇，到了我们衣架的故乡日月铁工所。哇，各位还记得吗？这就是我们的衣架啊。那我们没有买上面这块板子啦。我们想说用不到，但是我们有买这个灯柱，这个灯柱一定要买，这个好用。哇，他们也有出这个很漂亮的小铁桌，还有这种转角型的桌子。这个衣架跟我们不一样，这个就稍微矮一点，然后它这边还可以放东西。这个叫3路焚火台。哦，他们就是比较专注于在做焚火台，不过他们焚火台都是比较重装的。哦，这边烧烤。然后这边还可以放这个茶壶，在这边煮水，然后这个东西煮热热的有没有？也可以直接就放在这上面。哦，这都很硬派呢。那下面再放木头啊，然后这个夹子去夹。哦，这真的是玩真的哎哦。这个就是那种大型的烽火台，然后呢四边再接这种铁的边桌在旁边，那大家就可以围炉啦。那前面这边呢在起大火，后面这边呢小型烧烤。真的不错嘞，后面这边就是3代同堂的样子，大的、中的、小的，真可爱。这个烽火台啊，它放在地上就是这个样子。然后，这个是1单位的桌子嘛，那不一定要用他们家的，任何的 IGT 1单位桌子都可以摆上这个套件。这个套件给它摆上去之后，这个烽火台啊就可以搬上桌啦。然后啊，我们夜间的那个居酒屋啊就开张了，哦，真的不错啊！来，我带你去看，这边来。这个啊是放在别的桌子上使用的这个感觉，对。这个跟那个刚刚那是一样的哦，只是说这个是那个不锈钢材质，刚刚那个的话黑色是黑铁的材质。那他们家呢，这个有出最大的这个围炉在用的，然后还有刚刚我们看到这个中型的，还有这个超小型的。超可爱的，我觉得中型的还不错。对啊，对，还蛮心动的哦。其实它到外面去用也是很漂亮，我觉得它比较是一个真的很野性的那种烽火台，在户外这样子大力燃烧的那种感觉。对，这个是使用了1年，1年还看起来蛮新的。可是这个要用越久啊，越有味道，越漂亮。没有说看起来脏脏旧旧的。对，这个真的是还蛮漂亮。他还出这种非常聪明的小套件，这是他们自己研发的哦。你看，插上去之后啊，就可以变这样子。那这就是因为啊，老板啊跟老板娘他们烤玉米啊，那烤很久手很酸的时候啊，发明出这样的东西，他可以把那个玉米像刚刚那样架着，有没有？啊，这就是一个这样的套件，我就可以插在像这种宽度的烽火台旁边，然后呢就可以把那个烤物，有没有？把这个烤物这样斜插在上面，来边烤，它又不会烫手。真的是一个很有趣的东西啊！然后这个烽火台呢，已经本身呢就附收纳袋了，它收纳袋也是不错的。哇哦，旁边这边呢也有支援这种机车露营要用的东西，然后地面呢它也有这个4个点，不会整个袋子贴在地面。嘿嘿，不错呢。导演有点想买，怎么办？导演想买吗？导演？3路烽火台的老板啊，介绍我们来这边。然后呢，我们来买这个钥匙圈。
那这个钥匙圈要干嘛呢？这钥匙圈呢，你只要靠近你的手机，然后就会跳出我们的频道或者是 IG， 然后呢，你们在手机上就可以看到我们的频道，然后就可以按订阅，然后就可以追踪啦。然后现场就可以马上交给你，很有趣呢。我要做一个，各位朋友们做好来试给大家看啊，来扫一下，我有没有？它就跳出来了。大家下次看到我记得要订阅，不然我会检查哦。接下来来到这个 hand slide 手滑，导演又想起他的那个平口如旋钮啦，这边的东西啊，旧式风格啊，每个型都，你们看都特殊啦，哇，一系列的。哇，这个灯罩，这镂空，然后里面还有这个黄色透明的，这晚上如果把那个灯打出来，应该会往上透。哇，你看这个露营啊，把它搞得就像在海边晒太阳，要去冲浪一样。再来看到这边满满的缤纷的灯具，哇，这边的灯真的很漂亮啊！这灯壳真的很漂亮，这灯罩真的很漂亮。哇，各式限量的38灯。漂亮可爱的38灯们，哇！打扑克牌也要风格啊，看到没有？这在户外拿着扑克牌出来玩，是不是很不错？童话打得过 Full House， 除非你老爸变成了兔子。这边这个贴纸跟贴布啊，也是外面比较少见，真的都蛮漂亮的啊。你看，好可爱的小老虎啊！这是哈利布朗吗？这不会是米老鼠吧？白雪公主的苹果，想吃吗？哇，这灯罩啊，真的很漂亮啊！这个往下压，然后会缩成一个扁扁的，我想应该是这样。现在我们来到的是山屿山，现在到达 Brown Sky， 我们来进来看一下。这个品牌我刚刚逛进来有稍微晃过，然后我看到这个啊，我以为是那个宠物用的帐篷，可是我近看啊，就觉得这个不得了，因为这个做工绝对不可能是宠物用，因为这个做工啊，我觉得比大的帐篷还要贵，因为大家你们看，它这个等于是小帐篷啊，它等于是那个大的帐篷啊有什么东西，然后小的帐篷上面就有什么东西，包括里面的纱网都一一呈现了，所以后来我就问店员，结果真的它就是一个1:1的帐篷小模型，大家看到不要以为是宠物睡的啊，这真的做得很细，上面的那个银柱啊也都是真实的重现，真的很可爱啦，这个帐篷真的很可爱啦。然后旁边那边呢，还有另外一个，那是稍微大一点，我们过去看。哇，你们看就在这里。那这个帐篷呢，一样就是我现在进来这个帐篷的缩小版。有没有细节？你看都是一一重现，包括上面这个可以开的天窗，里面睡帐也有啦。我们进去看看，你们看超酷的啦！我进到帐篷里面了，我出到帐篷外面，结果我还是在帐篷里面。小帐篷的样子，我们来现在看啊，它就是在呈现这一个帐篷的样子。那里面那个就是缩小版。那这个小帐篷呢，我们继续看一下，就是隔壁这个的缩小版，继续看一下。哇，里面的空间，好，现在坐下看出去。哇哦，疯狂娜娜！这个老板他是做帐篷测试帐篷起家的，对，所以他已经设计了300多顶帐篷，所以这个老板在帐篷设计领域里面是非常有地位跟有名气的。比如说以这一顶黑色的1360来说的话，它本身的面料都是顶规的，你等一下可以去看它的面料跟它的纱网的密度都是很好，而且它的细节很多，很重要，包含它的横杆的设计、那个弧线等等，它就是需要很有经验的工厂跟布料商以及产品设计者总合起来以后，才有可能把帐篷做出来，随便大家都很挺的状况。所以这个牌子很特点，就是说这个老板他本身对帐篷领域的专业度，以1360来说，从来没有任何一个新的品牌，对，他第一顶帐篷就用 DAC 公司的银柱，那代表是什么呢？代表说这个设计者品牌的 owner 在帐篷的设计领域里面的地位跟他的专业度。DAC 公司认为 ，even 你是最新的一个牌子的第一顶帐篷，他觉得你配用我的银柱，他也不会自己打脸嘛。代表是什么？他认同你的帐篷的设计跟你的 quality。
那一顶帐篷在韩国一生产的时候，它可能3天就2天你就没有了。哇！所以它其实是现在是卖的非常好的帐篷。然后现在这是充气帐，一般的充气帐，大家你们应该也看过很多充气帐的类型嘛。对对，那这一顶充气帐就是应该是你看过应该是最漂亮的。哎，它看不太出来哎。对，空气柱在里面，对不对？对，没错。所以它有非常多的细节跟巧思，以及它的面料 quality 等等，还有刚刚说到这个老板对帐篷领域的了解跟设计帐篷的了解，所以它好的帐篷是你随便下地，不管是谁随便搭都很紧。对，所以这个1740这顶充气帐也是承袭了这个牌子的精神，以及这个老板的对帐篷的热爱跟他专业度。这一场玩野径新发表的一个帐篷，来稍微跟大家讲一下，就是刚刚听了啊，像这个充气帐，它的这个地方，这个是另外的哦，这个是一个零件，然后这个圆弧形也是一个零件，所以它坏掉的话可以单独的去更换。啊，这边也是一个引柱，不是引柱啦，是一个充气柱。所以这个呢，跟这个呢，跟这个呢，它都是分开的，全部都可以分开，包括这一只有没有？这个也是一个，它也是单独这样一只，在这里。那这个又是另外一个，然后这个又是另一只。哇，这个充气帐跟一般的不太一样。这一顶啊，虽然是充气帐，但是各位朋友，你们知道这多重吗？这顶帐篷啊，它才24公斤，那24公斤就跟一般的帐篷其实重量是一样的。哦。现在我们离开4号往3号前进了，各位朋友。4号这边呢，就比较是一些市集啊，贩卖一些各式各样的东西。城市绿洲，这个就是很多脚踏车啊，或登山啊，或一些户外活动的人都来买这边的衣服。防晒衣啊，哇，这边有露营灯啊，这次可能知道这边露营人很多，他们把露营灯搬来啦。还有这个户外的鞋子、路跑物哦，这个就是一些路跑的装备。这个没有人，可是看起来也是一些那种路跑还是脚踏车的装备。这个贩卖的也是蛮特别的东西呀，好可爱哦。这很酷，哥吉拉！哇，这老鼠好面熟啊！啊，铲屎官可以买一下，这都手工在这边车缝的，然后手工制的哎，图案也都是非常棒的。对，你看是不是？这边都是跟宠物相关的。然后那边呢，还有一些宠物安全的讲座，大家有兴趣来这边的，如果有养毛小孩的，可以去那边听一下。哇，这边也有人在写对联啊。这没玩过，就对，就把它绕开，绕开，然后接住它这样。对，所以这个一开始有基本10招了。嗯，对。然后也有分大名、对，小名跟中名，对，这个器皿的名，对。老板教你拿法，就是右边什么？对，右边，对。那你就是先炒现炒自己，然后现炒自己，一个7，然后先夹进去，夹这像不一样，然后那个放在这个名里面。哦，这样是大的，对，然后就是直直的往上拉。对。哎，对，没错。好，那第2招，好。第2招就是小米，打码一样，但就是过来，好，接这个，接这个，这样，小米，对，可以这样缓冲一下。OK， 好，跟着他一起下。越来越急，急了。越来越急耶，被念的啦，啊，第3招了，一念就吓到就马上成功，然后往下走了，好，哦有，有点歪掉了，对，它保持它的水平，没错，感谢师傅，不会，这很简单的，大家可以来玩，要找这位师傅哦。对，超熊来的。各位你们看呐，导演要买这个挖工啦，赶快去结账啊，快点去排队。Nehru Design Work 的挖工，会使升7、8斗啊。
哎，人家一个这么有质感的东西被你讲得好粗。你真的要买这个哦？这可以买3只高低肉哎，哪有那么夸张啊？你甘愿一点好不好？晚工呢？你现在在干嘛？我们买啊会有抽奖券，我现在要抽奖。那这边的抽奖很特别，这边的抽奖啊可以选择你要抽这个金瓶糖，还是要抽3八灯，还是要抽椅子，还是要再抽证照？那你想要什么？我要3八灯，好，那你赶快写。难得看你这么认真。因为我中奖势在必得啊。我上次你忘记了，我抽到保冰袋，那你保冰袋送出去。保冰袋我送给观众朋友。那你如果抽到3八灯，你要送吗？好了，我还是送，真的假的？真的。你这么想要3八灯，你要送？我再买就好了嘛。哦，我们现在啊已经买完这个导演的挖工了。买完挖工之后呢，我也差不多要回去上班了。买了导演的灯罩，真的没钱了。你看，我真的穿制服穿好要来打工了。老板你好，我来上班了。这个品牌啊叫 Nike。那我的频道里面常常啊会看到我在用他们家的手电筒。那他们家的手电筒都非同凡响啊，它流明数都非常高，就是非常的亮。因为他们是做军警的啦，然后包含一些搜救的，那都用得到。那如果是户外的一些慢跑的、登山的，也是会常常用到。露营的也一定有用过，像他们这种头灯、登山、越野跑步，那露营的我们都会用到。那你这个也是他们家的吗？哎呀，你怎么在这边抢别人风头嘞？这不是他们家的，这才是他们家的。哦，这不得了，这不得了，开给大家看一下。哇，好亮！哦，他们家就是这么强啦，就是因为都军警在用的嘛。没关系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，像他们的头灯类啊，就非常的厉害。一些登山的或者是越野跑步的，那露营的呢，他们都常常会用到。什么时候用到？夜冲的时候，夜冲的时候一定要有它，它真的是一个非常好的好帮手。好了啦，我要继续上班了啦，有兴趣的再来这边找我啦。哎，你需要什么吗？要帮你介绍吗？我们有各式各样的头灯，还有超强的战术灯具。不管你要多强，你讲得出口，我们都会有。我就是讲不出口，吓死你！这在瞎忙什么啦？事情很多，不要这样好不好？哦，导演，我刚刚被老板扣钱了啦。为什么？他说我帽子没戴啦，吼。然后刚刚啊，老板说这个帽子要自己付啊。哦，真的是哦，今天的钱都赚了，买你灯罩就好了。我刚成交一只啊，老板说可以让我休息啊，我要出去走一走。看厉害吧？各位，你们以为我在闹吗？我真的在上班呐！你看呐，现在都晚上了啦。刚刚老板说啊，今天业绩不错，所以叫我休息，休息完之后就可以直接下班了。哦，可以回去了啦。下次帽子要记得戴哦。哎，导演，我现在下班了，然后我们去那边看一下户外的有什么好玩的东西。走。哦，我下班了，美人鱼也下班了啦。然后现在晚上就变成一个蛮休闲的环境哦。这边晚上真的很漂亮哎。哦，大家逛完展览啊，也可以去这边逛一逛。这里面也很多好玩的东西。哇，这边还有那个餐车啊，哎，露营拖车，外面都有一些露营拖车的展览，然后也有这个摊商有卖一些东西，大家也是可以逛一逛。反正这边就是一个悠闲的广场。哦，这个有趣，那金色山脉啊，它是用这个梯田的帐篷，充气帐篷，然后里面呢都放他们的酒。哇，这边是一个吧台耶，真的可以点酒喝，你还可以结账。哇，你看这边真的超酷的，梯田帐篷，然后门口就是收银台，然后大家就可以在那边买酒喝，真的很酷哎。现在我看到这个也是蛮特别的东西，它是车边帐，但是啊这一顶啊它是充气的车边帐。我们过去看一下。哇，我们现在走进里面。哦，对啦，这真的充气的，这是气柱。连车边帐都是充气的。那现在啊，目前这种车边帐是充气的，现在市面上比较少一点。那这个呢，它两种结合方式，一种就是像这种插槽的。那老板说啊，另外一边就是用那个，另外如果没有这个插槽的话，就是用织带拉过去之后，然后再来下钉，就可以连接成这个样子啦，就是一个屋子。
然后老板又跟我介绍啊，这个呢它是车顶帐，但是呢，嘿，它也是充气式的啦。这看不出来耶，现在的充气帐真的都要往里面这样看才看得出是充气帐，表面我都看不太出来。这刚要不是老板跟我讲，我也不知道这是充气帐。前面这是一个闯关游戏，要新卡北贝过3关。第一站要打卡，先扫描 QR code。手机呢？在这里。刚刚在那边搞了超久，然后旁边那个妹妹就觉得说：“这两个老狼那勇啊，你才老啦！”那现在终于我们过第一关，要赶快进去了。成功了，不愧是个露营人，这些东西我露营的时候全部没带过，厉害哦！有什么好厉害啦？就拿食材而已。OK 吗？这8个里面要记住1个，对不对？对，是吗？好。一模一样的哦，没有，就是相似的。对应哦。刚刚跟你说的车外帐啊、车边帐啊，置物箱，对，置物箱。小心手，小心手。好，置物箱。对 ，OK。还有一个置物箱。不知道是这个还是这一个？好，这个。确定哦。确定。确定要放哦。好。恭喜过关！太感动了。好，帮你盖章。谢谢。下一个。感谢감사합니다。好，欢迎来到我们第3关。这关非常的简单哦，使用我们的水枪清洗我们的地面。哦 ，OK， 这个可以，这个可以。然后上面有小动物的图案，哦，喊出小动物的图案就算通关了。哦，没有吐水啊，这个是用海星吗？啊，答对了，恭喜通关，非常的迅速。哇，太棒了！好，这是你的纪念卡，来，谢谢。我们这边可以领取我们的奖品喽。好，谢谢。哇，我闯关成功了。你要去哪里？啊？你要去哪里？我要去游个泳庆祝一下。导演，美人鱼那瓦莎呢？你干嘛拍人家？美人鱼换衣服，应该男性观众蛮想看的。晚上我们差不多要回去了。那这里呢，早上呢会有一大堆的展览，然后总共有5个仓库，大家可以逛得非常的愉快。那晚上呢，这边就是户外的状况，大家看一下，户外也是非常多东西好玩。这边可以准备一整天，大家可以共襄盛举啊！我们要回去啦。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打开双眼，开启双耳，按下订阅，追踪我的 FB、IG。我们下次见喽。刚刚那是疯狂娜娜他们介绍的那个电动车，你要不要过去玩？要，我们就过去看一下。没有这样子。对。然后它的转弯半径其实很小，就是可以打到底。它打到底是它可以弯得掉。对。好，你可以试试看。你不要跑太远了。哦，有会，很快吗？很快，真的很快，真的很快。这速度蛮快的哎。看一下，这个是低速还是高速？它有2个。快，真的是蛮快的。你还没压到底，压到底会更快。真的很棒，你试试看，现在啊，换导演开了，换导演开了。
哦，然后就这样聚拢式，其实也然后就一般平价的会是对折的，对，聚拢的就是高级的，然后收起来之后就是这个要把它就是扣回去，扣回去这样。对，哇，其实蛮小的哎，超小的，对，很扎实，顶空空，很近，对。然后这个状态下，对啊，展开，把它电力拿起来，对吸住，然后对这4根支撑杆把它拉开，对，拉开，然后这个就对向，对，直接推开，哦，这样就成型了，然后再压一下，对，然后这个哦，哇，厉害！哇，不骑的话就是一台拖车，对有灯光效果的拖车。对，就是一样的电动拖车，但这个其实哦，那这个如果是在爬坡的时候这样压的话，它的那个上坡也会比较省力一点。基本上不用力气。啊，对，基本在爬上。坡的时候时速是7啦，就是会比较温柔一点。对。然后你在这个状况下，甚至嘞，如果你觉得大拇指一直压着，对，很烦，它还有定速模式。定速。对，就是这个键给它按一下，它这边会变成定速。对。是不是你就只要控制它的方向就好了。对，你觉得太慢，对，现在是1嘛，对，电门压一下，对，加1，还有加速，就时速2。你觉得太快了，压一半，就变时速1了。这个是太智能了啦。你就这样稍微转一下。对。就跟着你走，然后你再控制它的方向就好了。哇！然后再按一下退出定速。对。就是它很多地方都做得非常的聪明。这个也可以称之懒人露营的，真的也可以啊。对，这基本上就是露营以外都很多用途。对，它用途其实更广的。对，工厂搬货啦，还是带小朋友去玩啦，还是狗狗带宠物一块啦。对。这个就跟汽车一样，它这边写一个 GT 啊，这个的速度会比较快，然后蓄电也比较好。它大台一点。对啊，这一台的话，就蓄电没有它那么的多，然后速度也没那么快。那大家呢要 GT 版的还是一般版的，自己来试乘看看。这个体验过啊，也是蛮有趣的东西。这个瑞德秩序，喜欢的呢可以过来这边体验看看，速度真的蛮快的。好，我们的布布车也玩完了，真的要回去了啦。现在真的天色已晚。可是这边晚上还是蛮热闹。这活动到几点？到9点，对不对？对。到9点啊，大家都可以尽情的在这边玩你们想要玩的东西。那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打开双眼，开启双耳，按下订阅，追踪我的 FB、IG。我们下次见。各位朋友，你们要留晚一点啊，越玩越嗨啦。你们看啊，越玩越嗨啦。这次真的要走了，留晚一点啊，越玩越嗨。玩野记啊，旁边这边有达哥开的餐厅，大家可以去定位吃吃看。达哥的萤火部落在这边有开餐厅哦。我哪有乱讲？这个助火料理就是这达哥的风格啊。